来，老公，来，你帮我打开一下。你别笑。你等我一下。有人。哎呦，老公太棒了！那是啊，最主要是有劲。哎，你这是啥？这个呀是黄桃罐头，应该说啊是小时候的记忆。是我小时候也喜欢吃这个。对啊，你像我们小的时候啊，一般啊都捞不着吃，就只有感冒的时候啊，就闹着爸爸妈妈给买个黄桃罐头吃。我尝尝呗。口感爽滑，吃起来还不是很甜那种。这个啊，它采用的啊是这个成熟的黄桃，就从树上摘下来哈，就像这样子1分为2做的一个罐头。它从摘下来哈，就到做成也就几个小时。你像这个罐头哈，你就家里来个客人啊，或者说来个小孩啊，倒出来一罐吃哈，就真的很好。尤其是现在夏天了哈，就吃上一罐这个黄桃罐头啊，别提有多爽了。这个哈，它是这个510克的，现在哈特别划算，19.9块啊，到手4瓶。好吃。